我常跟学生讲，家里的厨房其实就是个微缩的药房，用对了能救命养生，用错了那就是个慢性制造麻烦的地方。大家回想一下，现在的家庭厨房里最显眼、利用率最高的大电器是什么？一定是冰箱。这个方方正正的柜子，现在几乎成了每家每户的镇宅之宝，甚至很多老人家把它当成了保险箱，觉得只要把东西往里面一塞，无论过多久拿出来都是好东西，吃了都不会生病。可是您有没有仔细琢磨过这个保鲜的代价是什么？在中医看来，冰箱就是一个典型的人造冬天，它里面充满了寒气和湿气。我们常说人要顺应四时，春天养生，夏天养藏。可您在家里弄这么一个常年保持几度低温的柜子，天天把吃进去的东西放在这冰窟窿里冻着，这本身就是违背自然规律的。更可怕的是，很多老人家出于节俭或者对现代科技的过度迷信，在这个柜子里囤积了太多不该留的陈年旧物。这些东西表面上看没坏，闻起来没馊，但在我们中医眼里，他们身上的生气早就散光了，剩下的只有沉甸甸的死气和阴寒之毒。我们今天不聊那些复杂的化学成分，不谈什么亚硝酸盐的具体指标，我就从中医最根本的阴阳、寒热、脏腑经络的角度帮您把这个道理讲透。您要是真听懂了，今天回去就会把冰箱清理一遍，这比您去药店买几千块钱的补品都要管用。大家一定要明白一个道理，养生的核心不是拼命往身体里塞东西，而是要学会做减法，把阻碍身体阳气运行的障碍物给拿掉。冰箱里常年盘踞的这3种食物就是最常见的吸毒王，特别是第一种，好多老人天天都在吃，全家人的脾胃就是这样一点点被拖垮的。我们先来说说这第一种最容易被忽视的毒。这第一种毒我称之为隔夜的湿气，具体指的就是冰箱里存放的隔夜绿叶菜和那些浓稠的剩汤。很多人会说，我不浪费粮食，昨天晚上的炒青菜没吃完，放冰箱里第2天中午热一热吃，这有什么问题？问题太大了。我们要知道，植物在泥土里生长的时候，它是顺应地气往上长的，它有一股生发之气，尤其是绿叶菜，得的是春天的木气，主疏泄，能帮我们通畅身体的气机。但是这股气非常娇嫩，一旦经过高温爆炒，它的结构就改变了。那时候吃是最好的，因为它还带着火的热能和原本的生机。可如果您把它放进冰箱，过了1夜，情况就完全变了。冰箱环境阴冷潮湿，这盘青菜在里面待上1晚，它原本的那点疏泄之性就彻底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黏腻的、沉重的阴寒性质。中医讲脾主运化，我们的脾胃就像是一个灶台，上面架着一口锅，下面必须有火在烧，这个火就是我们的脾阳和肾阳。锅里的水谷精微只有在合适的温度下才能变成滋养全身的气血。您把那盘在冰箱里冻了1夜，充满了湿气的隔夜菜倒进肚子里，哪怕您在微波炉里热过了，它本质上的那种阴寒之性是很难改变的。这就好比您拿了一块吸饱了冰水的海绵扔进了热锅里，它瞬间就会把锅里的热气给压下去。这一压，问题就来了。您的脾胃为了把这堆阴寒的东西化开，就必须调动身体里珍贵的阳气去救火。1次2次还行，如果天天如此，脾胃的阳气就被这些隔夜菜给耗干了，脾阳一虚，运化功能就失职。原本应该变成气血的营养，现在变不成了，它们会停留在中焦，变成什么？变成湿，变成痰饮。您仔细观察一下身边那些特别节俭、爱吃剩菜剩饭的老年人，或者那些图省事、周末做一大锅菜吃1周的年轻人，他们往往都有一个共同点，脸色发黄发暗，没有光泽，舌头伸出来一看，胖大，
边上全是齿痕，舌苔厚厚的一层，白腻腻的，这就是典型的脾虚湿盛。他们经常会觉得肚子胀，吃一点东西就顶在那儿下不去，早晨起来脸肿眼泡肿，腿脚像灌了铅一样沉重，这都是因为那口锅下面的火不旺了，锅里的水烧不开，全都变成了死水、废水，积攒在身体里。这就是我说的吸毒王的第一层含义，它吸走了您的阳气，留下了排不出去的湿毒。特别是那种肉汤、骨头汤，很多人觉得是好东西，顿顿热，顿顿喝。其实肉类经过长时间炖煮，脂肪和蛋白质已经乳化了，本来就不好消化，再放进冰箱冷藏，那种黏腻的性质会加倍。这种东西进入胃里，简直就是给脾胃糊上了一层胶水。中医叫滋腻碍胃，它会把您的气机堵得死死的。气机一堵，清气升不上去，您就会觉得头晕沉沉的，记忆力下降，整天想睡觉，浊气降不下来，您就会便秘，或者大便粘马桶，怎么冲都冲不干净。这哪里是在养生，这分明是在给身体添堵。所以这第一种食物，不管是剩下的炒青菜，还是喝不完的浓汤，只要进了冰箱过夜，我的建议是，哪怕您心疼那几块钱，也要咬牙把它倒掉，因为跟您去医院挂号、抓药、受罪的成本比起来，扔掉这点湿毒，绝对是最划算的投资。大家要明白，我们身体的这套系统，它是为了处理新鲜、有生命力的食物而设计的。古人讲食饮有节，这个节不光是节制，也有节点、时节的意思。吃东西要趁热，要趁鲜，这不仅仅是为了口感，更是为了顺应阳气的生发。冰箱这个东西，它的发明初衷是为了应急，是为了在极端情况下保存食物，而不是为了让我们把日子过成陈年旧例。如果您家里的餐桌上总是摆着昨天、前天甚至上周的食物，那您的身体里也一定堆积着昨天、前天、上周没有代谢掉的垃圾，这些垃圾日积月累，就是我们常说的阴实。什么叫阴实？就是实实在在的阴寒物质堵在那儿，长此以往，甚至可能发展成更严重的积聚、肿块。我们常说病从口入，很多人理解的仅仅是不吃脏东西，但在中医的视野里，不吃死东西更为关键。所谓的死，就是指失去了天地生机，被寒湿之气同化的食物。当您把那盘隔夜菜端上桌的时候，您看到的可能是一盘菜，但在身体看来，那就是一团需要消耗巨大能量去对抗的冷敌。您的身体为了维持体温，为了保护脏腑，不得不调动肾阳来支援脾胃。肾阳是什么？那是我们的先天之本，是生命的小火苗，是用一点少一点的宝贝。您为了几块钱的剩菜去消耗无价的肾阳，这笔账怎么算都是亏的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的朋友会问，那按照您这么说，冰箱里是不是什么都不能放了？当然不是。生鲜的肉类、没煮过的蔬菜，在需要保存的时候当然可以用冰箱，因为它们还没有经过烹饪，气机结构还没有被打乱，拿出来之后经过高温彻底煮熟，还是可以吃的。但问题的关键在于熟食的回炉和长时间的冷藏，特别是那些绿叶蔬菜，它们本身就是植物的精液，是植物呼吸和进行光合作用最活跃的部位，也是最容易腐败和发生化学变化的部位。一旦做熟了，它的生命过程就终结了。这时候如果不赶紧吃掉，它就会迅速分解。冰箱的低温只能延缓细菌的繁殖，却阻挡不了它内部气机的败坏。而且大家有没有发现，长期吃冰箱剩菜的人，性格往往也容易变得郁结。这听起来好像很玄，其实道理是通的。中医讲身心不二，身体和心理是一回事。脾胃在五行中属土，居于中焦，是气机升降的枢纽。如果中焦被湿气堵住了，就像路口的红绿灯坏了，交通就会瘫痪，身体的气血转不动，人的情绪就会憋闷，容易钻牛角尖，想事情总是往坏处想，甚至会出现抑郁焦虑的状态。
这就是因为清阳不升导致的脑窍失养。所以有时候您心情不好，看谁都不顺眼，别急着怪别人，先看看自己是不是最近吃了太多冰箱里的积食，把肚子里的脏东西排空了，中焦通畅了，您会发现心情瞬间就开朗了，看世界都顺眼了。我们再往深里讲一步，这个湿气如果不除，它还会流窜，湿性黏滞，重浊下注，它在上面堵着，会让您胸闷恶心，它要是往下走就会流注到关节。很多老年人腿疼膝盖肿，遇阴雨天就酸痛难忍，去查风湿因子也不一定高，拍片子骨头也没大毛病，医生说是退行性病变，其实在中医看来，这就是寒湿入骨。这个寒湿哪来的？很大一部分就是常年累月吃这些冰冷隔夜的食物，导致脾阳虚衰，治不住水湿，湿气顺着经络下沉，积聚在关节缝隙里。你想啊，关节是骨头连接的地方，本来血流就相对缓慢，湿气一窝在里面，再加上外面的风寒一吹，里应外合，那怎么能不疼呢？这时候您光吃止疼药贴膏药，那是治标不治本，因为源头在于您的脾胃还在源源不断的生产湿气，不把冰箱里的这些毒源切断，您的关节炎就永远好不了。所以对待这第一种吸毒王，我们的态度必须坚决，宁可少做一点，不够吃再煮个鸡蛋，也不要做得满满当当，然后留到下一顿。如果您家里有老人实在舍不得扔，您就耐心的跟他们讲这个道理，妈，这菜留着吃，省了2块钱菜钱，但您这腿疼治不好，以后做针灸拔罐子买膏药，那得花多少个2块钱啊？咱们这身体是肉长的，不是垃圾桶，别啥都往里倒，要把这个健康账给他们算清楚，身体通透了，阳气足了，那才是最大的节约。讲完了这第一种最普遍的隔夜湿毒，我们接下来的内容要更加警惕了。因为如果说第一种食物只是伤了脾胃，让您湿气重一点，那接下来的这2种食物，它们伤害的可是更深层次的脏腑，甚至直接威胁到我们生命的底火肾阳和心脏。这第2种食物往往披着美味佐餐的外衣，在冰箱的角落里一住就是半年1年，您每次吃饭都要来上一口，却不知道它正在悄悄地把您的肾水搞浑，进而去克制您的心火。大家试想一下，打开冰箱门，侧面的格子上是不是总摆着几个玻璃瓶子？有的是超市买的酱豆腐、咸菜，有的是自己家里腌的糖蒜、萝卜干，还有各种开封了很久都没吃完的调味酱。这就是我们要讲的第2种吸毒王，入肾的陈年旧毒。在中医的5味理论里，咸味是入肾的，适度的咸味可以补肾，可以软坚散结，这是《黄帝内经》里讲的。但是凡事过犹不及，我们现在大部分人的饮食结构里，盐分的摄入已经远远超标了，而这些长期存放在冰箱里的腌制食品，它们的问题不仅仅是咸，更在于成型和寒。首先，腌制食品为了防腐，放了大量的盐。我们要知道，肾脏在五行中属水，心在五行中属火。正常情况下，水火是济济的，互相平衡。但是，如果您长期大量摄入这种极咸的食物，肾水就会变得过寒过重，水太大了，就会去克火。哪里的火？心火。所以很多老年人平时血压控制的还可以，但就是经常感到心慌、胸闷，或者是晚上睡觉的时候觉得心脏咯噔一下，去检查心电图，有时候也抓不住问题。这时候您就要反思一下，是不是平时吃饭的时候总喜欢就着咸菜、酱豆腐这些高盐的食物进入身体，会让血液变得粘稠，增加心脏泵血的负担。这就是中医讲的咸走血，多食之则脉凝气而变涩。意思说，咸的东西吃多了，血脉会凝滞不畅，脸色都会变差。其次，也是更重要的一点，这些东西在冰箱里放太久了，大家有个误区，
觉得腌制的东西本来就是为了长期保存的，放个1年半载没事。确实，高盐环境下细菌不容易繁殖，但是从中医气的角度看，这些食物已经完全死了。新鲜的萝卜咬一口是脆生生的，带着辛辣的生发之气，腌了1年的萝卜干，虽然口感可能还脆，但那股生机早就没了，只剩下死寂的咸寒之气。这种死气进入身体，它不会转化成精血，只会变成身体里的垃圾和沉积物。特别是对于上了年纪的朋友，肾气本身就在衰退，肾主骨生髓，肾气虚了，骨头就脆，牙齿就松。您再天天用这种陈年的咸寒之毒去为肾，那简直就是雪上加霜。而且冰箱里的低温环境让这些酱料、咸菜始终保持在一种冰冷的状态，很多人拿出来直接就吃，这就相当于直接把一股冰冷的盐水浇到了肾脏的门户上。肾阳最怕寒，寒气一克在肾经，腰就会冷痛，小便就会清长或者夜尿频多。很多男同志到了中年，觉得腰膝酸软，那方面功能下降，吃补药也不见效。其实您得先看看，是不是每天都在吃这些损伤肾阳的冷咸菜。我这里要特别提醒一点，有些家庭喜欢自己做腌菜，觉得干净卫生，但是自家做的腌菜往往没有工业化的杀菌手段，如果放在冰箱里时间太久，除了寒湿之气，还容易滋生一些肉眼看不见的霉菌毒素，中医称之为陈毒。这种毒素非常隐蔽，它可能不会立刻让您上吐下泻，但它会慢慢的侵蚀肝脏，肝藏血，主解毒。当肝脏忙着去处理这些陈年旧毒的时候，它疏泄气机的功能就会受影响，肝气一郁，克制脾土，脾胃就更差了。你看，这5脏6腑是连在一起的，一个环节出了问题，全盘皆输。所以这第2种吸毒王，建议大家一定要断舍离。冰箱里那些开了封超过1个月的酱料，去年腌的咸菜，前年做的酱豆子，通通清理掉。想吃咸口的，咱们就现做现吃，哪怕是用盐拌个新鲜黄瓜，也比吃那陈年的咸菜强100倍。因为新鲜的蔬菜里有神，有天地的灵气，而那些陈年旧物里只有时间的尘埃和阴寒的毒素。接下来我们要讲第3种食物，这可能是很多人，尤其是讲究西式生活的朋友最不爱听，但危害又是最直接、最猛烈的。它就像是一盆冷水，直接浇在了您身体最核心的炉火上。这种食物就是冰箱直出的生冷饮食，包括冰镇水果、冷牛奶、冰饮料，甚至很多人习惯的早起一杯凉开水。有人会说，老师，我看人家外国人天天喝冰水，身体壮得像头牛，怎么我们喝就不行？各位，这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欧美人从小吃牛肉、黄油，体质偏热，甚至可以说是热毒内盛。他们喝冰水有时候是为了平衡体内的燥热，而我们中国人的体质千百年来是以五谷杂粮为主，脾胃之气比较充沛，但也相对娇嫩。我们的基因里就写着喜暖恶寒。再说了，您光看见人家年轻时候喝冰水壮得像牛，没看见人家老了以后多少人得了严重的关节炎、痛风，坐在轮椅上度过晚年。我们学养生是学长久之道，不是学一时的痛快。这第3种毒，我称之为灭火的生冷之毒。为什么叫灭火？我们人体要想活着，要想活得好，全靠一口气，这口气就是阳气。《黄帝内经》里说，阳气者，若天与日，失其所则，则寿而不彰。意思是说，阳气就像天上的太阳，如果没有了太阳，万物就会枯萎，生命就会折寿。我们的胃不仅仅是一个装食物的袋子，它更像是一个发酵罐，食物进来必须经过腐熟这个过程才能变成营养。腐熟靠什么？靠热量。当您把刚从冰箱里拿出来的冰西瓜、冰牛奶，甚至是一杯冰可乐
咕咚咕咚喝下去的时候，那一瞬间您觉得爽了，解渴了，但您的胃黏膜瞬间就收缩了，胃部的血管痉挛了，更可怕的是胃里的温度骤降。为了让这个发酵罐重新工作，身体必须紧急调动全身的能量来给胃加热。这股能量从哪来？还是得从肾阳那里借，从心火那里借。您喝一杯冰水，身体可能要消耗掉10倍的热能去把它捂热，这简直就是一种极其奢侈的挥霍。特别是现在很多年轻人，还有一些追求健康的老人，喜欢早上起来空腹喝一杯冷鲜奶或者是冷果汁。各位，早晨是什么时候？是太阳刚刚升起，人体阳气刚刚萌动的时候，就像小火苗刚点着，这时候您一杯冰凉的液体倒下去，直接就把这小火苗给浇灭了。长期这么干，这人能不虚吗？能不寒吗？早晨的阳气没升起来，这一整天人都是萎靡的，手脚冰凉，大脑反应迟钝。还有水果的问题，水果本身大多是寒凉的，生吃就已经在消耗脾阳了，如果您再把它放进冰箱冰镇，那寒气就更重了。所谓冰镇其实就是寒上加寒，这种寒气进入体内最容易伤及冲任二脉，对于女性朋友来说，这就是痛经、宫寒、肌瘤的温床；对于老年人来说，这就是胃寒、腹痛、腹泻的根源。很多老人查不出来的慢性腹泻，吃消炎药不管用，其实就是命门火衰，火不暖土，脾胃失去了腐熟的能力，吃进去什么拉出来什么，顽固不化，这都是长期吃冰箱生冷给害的。所以冰箱里的这3种吸毒王，隔夜的湿气、剩菜浓汤、入肾的陈毒、酒腌酱菜、灭火的生冷、冰镇饮食，它们就像是埋伏在您家里的3个杀手，悄无声息地盗取您的阳气，制造湿毒、寒毒和淤血。我们常说大道至简，养生其实没那么复杂。第一步就是先把这些害人的东西清理出去。讲到这儿，大家可能心里有点发慌了。哎呀，那我这冰箱里全是这些东西，我都吃了好多年了，是不是身体已经坏透了？大家先别急。中医讲亡阳补牢，胃为池也。人体有非常强大的治愈能力，只要您从现在开始切断毒源，给身体一个喘息和修复的机会，再配合一些正确的方法去温暖它、唤醒它，那团生命之火是可以重新烧得旺起来的。这就好比我们把家里的那些霉烂的陈设扔出去了，屋子腾空了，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把窗户打开，让阳光晒进来，再把炉火生旺，让屋子里重新充满温暖和生机。这个过程在中医里叫扶阳益阴。我们之前讲的那3种吸毒王，本质上都是在给身体灌输阴寒。现在我们要做的是反其道而行之，把丢失的阳气找回来。大家记住一句话，阳气不到便是病，阳气一通百病消。您身体里那些莫名其妙的酸痛、沉重、乏力，说白了就是阳气被寒湿给困住了，过不去。我们要做的就是给阳气开路。首先我要教大家一个厨房里就能做到的回阳第一方。这东西您家里肯定有，但是很多人用错了，或者没用对时候，这就是生姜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还有句老话叫早吃姜胜参汤，晚吃姜晒砒霜。这2句话大家都听出茧子来了，但这里的医理您真的懂吗？为什么是生姜？因为生姜是通神的，它那种辛辣的味道具有极强的发散之力。我们刚才说了，冰箱里的寒湿之毒像胶水一样粘在您的脾胃和经络里，要想把这胶水化开，靠补药是不行的。补药是守的，进去了反而把寒湿给包住了，必须得靠这种辛辣走窜的药性，像先锋队一样冲进去，把寒气给散开。具体的做法，我建议大家从明天早上开始坚持做一个动作，煮姜枣茶。但是这个煮法有讲究，
很多人把姜切片，早一扔，煮一壶喝一天，这是错的。我们要的是那股生发之气，所以要在早晨喝。早晨7点到9点是胃经当令的时候，也是人体阳气像太阳一样刚刚升起的时候。这时候您切3、5片生姜，记住，如果是要去风寒、去水肿，姜皮要留着。姜皮是走皮下的，能把表皮的湿气利掉。如果您觉得最近胃里特别凉，吃东西不消化，那就把姜皮削了，只用姜肉，姜肉是手中的，专门暖胃。再拿5、6枚红枣，把枣核去了。为什么要去掉枣核？因为枣核是燥热的，吃多了容易上火，而枣肉是温补脾胃津液的。把姜褐去核的红枣放在锅里，加水煮开，转小火煮个10分钟，哪怕只喝那1碗水也足够了。这一碗姜枣茶喝下去，您会感觉到一股暖流从胃里像原子弹爆发一样向四周扩散，这股热力会推动您全身的气血运行。对于那些常年吃冰箱剩菜、体内湿气重的人，刚开始喝的头几天可能会拉肚子，或者肚子咕噜咕噜响，甚至会不停地放屁。您千万别怕，别以为是吃坏了，这在中医叫排邪反应，这是好的征兆，说明您体内的阳气被激活了，正在把那堆阴寒的垃圾往外推。那些拉出来的东西往往是黑臭的、黏腻的，那都是藏在您肠道褶皱里好几年的冰箱毒。等把这些排干净了，您会发现肚子变得软软的，那种硬邦邦、胀鼓鼓的感觉消失了。除了早晨的一杯还魂汤，在主食上我们也要做调整。既然脾胃被寒凉伤了，我们就要给它最温柔的呵护。我常劝我的学生，把那些冰箱里硬邦邦的馒头、隔夜的米饭先放一放，去煮一锅米油。什么叫米油？就是您熬大米粥或者小米粥的时候，大火煮开，小火慢熬，熬到最后，粥的表面会浮起一层厚厚的粘稠的像油脂一样的东西。这层米油在中医看来是谷物的精气所聚，它的滋补能力对于脾胃虚寒的人来说，甚至超过了人参汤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人参是大补元气的，有时候身体虚不受补，吃了反而会上火流鼻血。但是米油不一样，它得天地之土气最厚，性质最平和，进入身体后不需要脾胃花大力气去消化它，它能直接透过胃壁被吸收，去修复那些被冷饮冻伤的胃黏膜。您可以把这层米油撇出来，哪怕不加糖不加盐，就趁热喝下去，它就像是一层保护膜，敷在了您的胃里。坚持喝上1、2个月，您会发现脸色从蜡黄变得红润了，嘴唇也有血色了。这就是因为脾胃这口锅热起来了，造血的功能恢复了。在饮食之外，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起居习惯要改，那就是对脚的重视。我们常说寒从脚下起，冰箱里的寒气是吃进去的，这是内寒。如果您脚底下再受凉，那就是内外夹击。特别是吃了那么多冷东西的人，体内的热能为了保护内脏都缩到肚子里去了，四肢末梢肯定是冰凉的。这时候我们要用引火归元的方法。怎么引？晚上睡觉前用艾叶煮水泡脚。艾叶是纯阳之物，能通12经络。您抓一把陈艾，煮开了水兑到洗脚盆里，水温要稍微烫一点，以您能忍受为度，把脚伸进去，泡到什么时候为止？泡到后背微微出汗，额头有一点点潮湿感就行了，千万不要大汗淋漓。中医讲大汗亡阳，汗出多了反而伤气。我们要的是那种温煦的感觉，让热力从脚底的涌泉穴进去，顺着肾经往上走。肾经暖了，肾水就有了温度，这股温热的肾水升上去，就能记住心火，让您睡得特别香甜。很多老人失眠其实就是心肾不交，上面火烧火燎，下面寒气逼人。通过泡脚把上下的气机对流起来，
水火一平衡，睡眠自然就好了。睡眠好了，身体自我修复的能力就会成倍增加。还有一点，关于冰箱的使用，我必须给各位立个规矩。我们清理了那3种毒物之后，冰箱并不是就废了，而是要回归它零食保鲜的本味。买回来的绿叶菜最好当天吃完，实在吃不完，也要用报纸或者吸水纸包好，竖着放在冰箱里，模拟它生长的状态，这样能最大程度锁住它的生机。拿出来做菜之前，提前半小时把它拿出来，回温，让它恢复到室温再下锅，这样能减少寒气对脾胃的冲击。至于水果，特别是给老人和孩子吃的时候，我建议大家尝试一下煮着吃。有人说，水果煮了还有营养吗？维生素 C 不都没了吗？各位，我们吃东西首先要考虑的是能不能吸收。如果您的脾胃是一潭死水，吃进去再多的维生素，它也转运不进去，最后就是穿肠而过。把苹果、梨切成块，煮熟了吃，虽然损失了一点点维生素，但是它的寒性去掉了，变得温润了，更容易被脾胃接纳。对于阳虚体质的人来说，这才是真正的补益。我们讲了这么多，其实核心就是一个字：通。冰箱里的吸毒王造成的是堵，是寒凝血瘀。我们做的所有改变都是为了通，让阳气通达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您可能会遇到一些身体的反馈，比如刚才说的拉肚子，或者是皮肤上长出一些红疹子，很痒，这也是排毒。因为肺主皮毛，当身体里的寒气被热能逼得无处藏身时，它会从皮肤毛孔往外散。这时候千万不要去买那些压制性的药膏，把疹子压回去，那是身体在给您开窗透气呢。您可以用点艾草水洗一洗，或者忍一忍，过几天寒气散尽了，皮肤自然就光洁了，而且会比以前更细腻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开始出现打嗝，很多朋友清理了冰箱库存，开始喝姜枣茶后，会觉得饭后老是打那种长长的嗝，味道还不好闻。恭喜您，这是胃气开始降浊了。以前那些阴寒的东西把胃气憋住了，现在阳气一冲，成年的机器就要排出来。这时候您可以配合揉腹，每天晚上睡觉前躺在床上搓热双手，以肚脐为中心，顺时针揉36下，逆时针揉36下。这个动作虽然简单，但是能辅助脾胃的运化，帮助那股新生的阳气在肚子里转起来。肚子里一旦转起来，哪还有什么地方能藏污纳垢？我想跟各位讲，健康这东西不是靠哪个神医给您一种神药就能得来的，它是靠您每天的一粥一饭、一念一行积累出来的。冰箱里的那3种食物看似是生活琐事，其实反映的是我们对生命的态度。很多老人家舍不得扔，是因为经历过苦日子，那是对物资的珍惜，这份心是好的。但是我们不能用过去的经验来束缚现在的身体。现在的时代变了，我们不缺吃的，缺的是一副能销售美食的好肠胃，缺的是一口纯净的真阳之气。您想想看，如果您为了省那半盘剩菜，把自己吃得胃痛、腿疼，最后躺在病床上，那是给儿女省钱吗？那是给儿女找麻烦，也是让自己受罪。真正的慈悲是照顾好自己的肉身，让他少生病，不生病，把那些充满了阴寒之气、死寂之气的食物清理出家门，就像是把心里的贪念、执念也清理了一下。您看着空荡荡、干干净净的冰箱，心里会有一种莫名的轻松感。这不仅是物理空间的清理，更是风水上的清理。家里的气场清净了，人的气场自然就顺了。从中医的角度看，人体就是一个小宇宙，冰箱是我们人为制造的一个寒极。如果我们不懂得控制它，让这个寒极无限扩大，侵蚀了我们的餐桌，那么我们身体里那个阳极，也就是我们的生命之火，就会慢慢熄灭。我们今天讲的这一切，目的只有一个，帮您守住这把火。
这把火在您年轻的时候，它烧得旺，您感觉不到它的珍贵，喝冰水、吃剩饭，它都能给您化掉。但是人到了中老年，这把火就像是风中的残烛，火苗已经不那么稳了。这时候，任何一点额外的寒湿，都可能成为压垮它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所以，请您务必手下留情，别再往这微弱的火苗上泼冷水了。我想请大家现在就行动起来。看完这个内容，走到厨房，打开冰箱门，把那些已经记不清什么时候放进去的瓶瓶罐罐，把那些冻得像石头一样的陈年肉块，把那些昨天前天吃剩下的残羹冷炙，通通拿出来，别犹豫，别心疼。当您把它们扔进垃圾桶的那一刻，您要告诉自己，我扔掉的不是食物，是疾病，是痛苦，是药费。腾出来的地方，您可以放上新鲜买来的蔬菜，放上刚从树上摘下来的苹果，哪怕冰箱空一点，您的身体会因此而充实起来。养生其实就是一场回归，回归到自然，回归到新鲜，回归到热气腾腾的生活。不要让冰冷的科技产品主宰了我们的脾胃。记住，您的脾胃喜暖不喜寒，您的肾脏喜温不喜凉，顺着他们的性子来，他们就会回报您以健康；逆着他们的性子来，再好的补药也是毒药。最后，我想送给大家一句话：家财万贯买不来太阳下山，良田千顷买不来身暖心安。守住口中的这一口热乎气，就是守住了晚年的福气。希望大家都能从今天的这顿饭开始，告别冰箱毒，把阳气养得足足的，把日子过得热热的。好了，关于冰箱里的健康隐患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。健康长寿的路上没有捷径，但有正道。只要您愿意迈出这一步，身体一定会给您最好的反馈。愿各位都能拥有一个温暖、通透、无病无灾的好身体。谢谢大家。